那果子吃了之后，对增长内力很有好处。放心，这次我不收你钱。喂，不是这个问题，我的腰才刚好。啊！林清玉只挣扎了那么一会儿，便缴械投降了。这果子确实有奇效，虽然后遗症太过香艳，让他食髓知味到差点无法节制了。明天一定得回去了。燕三把林清雨抱在怀里，让他睡得舒服一点，以后只怕再也没有能这么亲密的机会了。他以后会找到自己的良人的，生儿育女以后的路还长着呢。忍了又忍，燕三终于忍不住了，深深吻上了那张红嘟嘟的小嘴，辗转反侧，就像是要刻进自己心里一样，缓缓离开他的唇。这是血誓。燕三抚摸着林青雨的嘴，轻轻说道：你死我也死，生死相随，永不相弃。不过我一定会死在你前面的。哎，你这个坏女人，一定能长命百岁的。林青雨不知道为什么自己的嘴巴肿得跟香肠一样，头发断了一束，而且是腰酸背痛的，还记不清楚了这几天到底发生了什么。但是考虑到要越过整个森林，武力值能够用得上的就只有陆瑶和燕三，这也太坑爹了呀。这边顾穗等人还是继续造船，自燕三把他摔了之后，一有空就去边界线那边练武。这日天气晴朗，燕三摘了些果子，躲到自己常来的一个小山洞。燕三将那三天的事情从林青雨脑中抹去了，但是自己却连每一个细节都记得清清楚楚。用这种办法其实很伤身体的，但是燕三忍不住，那果子的药效正好可以对症他身上的顽疾，能多撑几个月都好，至少要帮他报仇。匆匆数月，新的封神号已经造好，林青雨一边点着货，一边喜笑颜开。随便算算，这里就是上千万两白银啊，就算是分掉两成出去，那也有800万两。周谭先生锻造出骑士神兵之前，有8件武器是韩铁所锻造，长枪林青雨送给了杨昭，大刀林青雨送给了顾穗，重剑送给了陆瑶，长剑送给了叶十一。周谭锻造出来的绝世神兵是一对短剑，此剑刚一出世，天上便出现七色彩虹，端是锋利无比的利器。看了看天气，估计再有2天就会起风。林青雨看着手上没有暗纹，又开始心痒那移动的宝石，心痒得实在难受，林青雨不禁开始往森林边蹭，正犹豫着是去呢还是不去呢，就听到了燕三的声音：还有什么想带啊？我跟你去拿。我不会乱跑的，过2天就出发了，快去快回。在不靠谱的燕三和闪闪发亮的宝石之间，林青雨毫不犹豫地选择了宝石。燕三摇头叹息，看着林青雨小鸡啄米一样的捡着那些小宝石。你知道什么？对于女人来说呢，最靠得住的就是宝石和黄金。林青雨横他一眼：女人靠夫君就可以了，赚钱是男人的活。燕三双手抱头靠在了洞壁上，有一下没一下的踢一些小宝石到他面前。切，男人靠得住，母猪都会上树。呵呵，燕三笑了一下，跃到他面前：当家的，跟你商量个事情。什么？你看你那一船宝物，就算上了岸，只怕窥伺的人也不少，请我做保镖吧。你不本来就是我的保镖吗？还是那种贼拉不靠谱的？咱那时候说的是船上，但是你想想啊，你带着这么多钱上岸，想想你父兄怎么死的。看着林青雨一脸凝重，燕三再接再厉：我给你再做3年保镖如何呀？还负责把叶十一培养出来。
你想要什么？林青雨才不相信白吃的午餐呢。你那双剑借我试试，等我做不了你保镖的时候，一定会还你。切，果然是看中这个了，奸诈小人。林青雨鄙视地看着他，心里噼里啪啦地算了一笔账。林青雨说，3年不够，10年，1年100两银子的薪水，分红呢看我的心意，做得好就给，做不好就没了啊。10年，如果能够20年30年我也愿意啊。燕三笑着单膝跪下，头深深地低下。我燕三今奉林青雨为主，如有违逆，必叫我粉身碎骨，不得好死。林青雨先是一愣，然后赶紧扶起他。哎，咱们只是合作关系，你干嘛发这种誓啊？你违逆我的多了去了。呸，童言无忌，童言无忌。哎呀，不就是一把剑吗？你到时候记得还给我就行了。望着转头又碎碎念去捡宝石的林青雨，燕三无声地笑了。那双剑是神兵出世，林青雨拿着只怕是要伤主，只有用血养着，让他在杀戮之中吸够人血，再找个契机找他认主，林青雨才有可能驾驭他。冬至这天，外面的风浪开始变小了一些。齐鲁！林青雨大喝一声，风神号缓缓划出港湾的码头。林青雨站在船头，他猛地回头望去，果然见悬崖上面有一个白色的身影，身影似真似幻，向他挥了挥手。林青雨也便挥手，脸上带着大大的笑容。小白，多谢你了。然后进到舵手室，左舵35度，扣满。风浪巨大，风神号在浪尖和漩涡间颠簸辗转。右转舵，15度。全神贯注地盯着前方，一道一道命令坚定地发出。陆瑶和燕三不约而同地瞟向他，回过视线的时候又对视了半秒，身形稳稳站在丁东和郑喜的背后，保证那舵能够完全按照指令执行。姐姐你好帅。你说什么？左转舵25度，小心前面有漩涡。叶十一嘿嘿笑了两声，小手抓住林青雨的衣袖。当家的一定可以的。当然，那可是最好的咒师啊。顾穗笑着又说了一句，全世界最好的咒师。这话是上船之前林青雨自己说的。我是全世界最好的咒师，我如果都不能带你们出去的话，这个世上再无第二个人可以带你们出去了。放心吧，把你们的性命交给我。最好的咒师，最好的船长。杨昭的眼睛似乎已经穿透船板，到达那迎着风浪而上的船头。4个时辰之后，安全了。林青雨身子一软，往地上一坐，再看丁东和郑喜，也是浑身疲软，坐倒在地上，面上的喜色再也忍不住了。当家的，怎么出来了？脱离了险境，林青雨倒头大睡。醒来的时候，只见漫天星光从窗口泻进来，满是清辉。他披了一件外衣，走出门外，缓缓走下楼梯，走到甲板上，风神号只是随着海流在飘荡，随着微微起伏的海浪而摇晃。依靠在船舷边上，林青雨散开发辫，随手拢了拢，闭着眼睛享受着迎面而来的微风。杨昭走到甲板上，看到的便是这样的一幅画面，少女长发飘飘，脸上带着愉悦的笑容，靠在船舷上，嘴里哼着不成调的小曲儿，月色星光在她身上拢上了一层光华，浑身不带一丝杂质般，那样干净，那样美丽。杨昭只觉得心底有什么在涌动，无声地站在一边注视着她，直到林青雨转过头，看到她手上端着的盘子里的食物。林青雨欢叫一声，窜到他面前。给我的吗？啊，好饿呀。林青雨吃着刚出炉的面包，只觉得心满意足。嗯，还是热的，多谢啦。
没有听到回答，林清雨不觉诧异地望过去，满天清辉里，那个男人就站在那儿，一双凤眸宛似含着一弯秋水，带着往日不曾见过的情绪，只那么静静地望着他。他连忙转过头，狠咬了一口面包，看着那少女红着脸转过头去，一边吊着面包渣子，一边用眼角瞥向自己，杨昭不觉轻笑一声，走到他面前，抬手轻轻地擦去他嘴角的面包渣。林清雨的脸顿时红透了，心中在狂叫，你这是在调戏啊，赤裸裸的调戏。大哥，老娘我正欲求不满呢好吗，你这是要闹哪样啊？那我是不是该回报回去呢？来个吻或者拥抱一下。林清雨脑袋里面终于决定要有所反击，杨昭却已经转过身，靠在了他旁边的船舷上，抬头望着星空，淡淡地问，我们下面要去哪里？直接回大洲吗？林清雨讪讪地放下蠢蠢欲动的手，也抬头望着星空，寻找着星图。我们现在呢，应该在大溪地附近。靠，居然被风吹这么远。你打算回去就报仇吗？林清雨知道杨昭的潜台词，望着星空，声音里不觉带上了一丝戾气。哼，只是死，太便宜他们了。杨昭诧异地转头望着他，冰冷而坚强，这样坚强的外表，杨昭仿佛看到了塞外荒原上那哭泣的独狼，不觉得心底猛地一抽，一丝痛涌了上来。林清雨深吸一口气，缓下心神。那你呢？你不想报仇吗？杨昭愣了一下，苦笑出来。雷霆雨落皆为君恩，就算想报仇，又能从何报起？如果深究，没有皇上，朝上的任何一个势力都不可能会有这么大的能量。但是敌人是皇上的话，这个仇又要怎么报呢？林清雨同情地看着一眼，杨昭出身于武将世家，受的是忠君报国的教育。这样吧，杨昭，你跟着我跑船，咱们赚上大大的一票，然后买燕三去杀那个王什么的，大鱼抓不到，咱们就找小虾米出出气呗。杨昭不觉莞尔，而靠在楼梯后面的燕三很郁闷。王家守备森严，高手如云，那里就那么好杀呀？说的跟买白菜一样。哇，日出啊！地平线的那头，一轮血红的朝阳正在慢慢的升起，新的一天开始了。风神号停在大溪地环礁外面，大溪地也是被誉为人间天堂的地方。从林子里面冲出一些只围了草绳的土著人，一边叫一边冲了过来。陆瑶重剑出鞘，挡在林清雨的面前。别动手！林清雨叫了一声，随后对着他们大声地叫道，是朋友，朋友，不是敌人。土著人惊讶地望着这个居然会说他们话的奇怪女人，而十方他们则是震惊地望着好像说着土著话的林清雨。带我见你们首领，我们是来交换货物的。林清雨带着笑走向了土著人，陆瑶提着剑跟在了后面。土著人哼哼唧唧地商量之后，带着林清雨众人往部落走去。这是一个小部落，首领是一个虽然弓着腰却有一双锐利眼睛的老人。林清雨大溪地语非常贫乏，但是也能够和首领沟通的。用十把铁器换了十斗珍珠，然后是装满船的水果香草，还附带了两只红嘴秧鸟。双方都很满意，大家皆大欢喜。七天之后，风神号起航了。虽然并没有到达装满的目标，但是再不走，只怕就会弄出混血儿了。又一个月的时间，便到达了巴布亚新几内亚。这次，林靖宇照常选择了无人岛屿做补给。船上的人大多数下去找水和食物了，林靖宇便在船上溜达。哎，你说咱们出来也快一年了，
什么时候才能回去啊？这谁知道，大哥都不急，你急什么？哎呀，我是怕时间久了，咱们就算回去也大事已定，没法子了。哎呀，说实话，我觉得咱们现在这样蛮好的，多开心啊。再开心，大哥也不会不回去的。滴滴的交谈声往底舱而去，林青雨却愣神。晚餐的时候，林青雨趁机宣布后面会直接回航泉州，估计有两个月的时间，正眼圈有点红，他怎么就忘了马上就是主母的周年祭了。挂结了满帆，风神号缓缓地行在菲律宾群岛之间，刚刚绕过一个岛屿，在船头瞭望的水手便发出了警告。从岛后面的隐藏处突然冒出四艘挂着黑色旗帜的船，以异常的速度迅速接近。一袭升铁板抄家伙，林青雨看着杨昭顾穗他们已经带人拿着武器上来了，然后他跑进了舵室，对着那领头的船撞上去。轰的一声，风神号的铁头直接撞进了对方最大的一艘船的船头，直接撞进去几米方才停下。杨昭手握长枪立在最前面，最先涌过来的人脚还没有站稳就被扫了下去，后面源源不断的人仍然叫喊着冲了过来。顾穗立于桅杆下，大刀一挥，来一个砍一个。其他三艘黑船也靠了过来，然后就有人敏捷地沿着绳索越过来。燕三面目一冷，对林青雨说：有扶桑人，你去底舱。船头处跳过一个使着开山斧的巨汉，杨昭见几招之下已经有两个人伤在他的斧头之下，他不觉眉头一拧，迎上那个巨汉，斧头和长枪瞬间击出了无数火花。顾穗那边也不轻松，从黑船上荡过来了一个黑衣人，招式极其刁钻，刺向了顾穗。两人兵器一相交，那人的刀刃一瞬间游走到顾穗的刀柄。顾穗不是对手，路遥你去。路遥心中腹诽，拔剑出鞘，飞掠过去挡住了黑衣人的致命一击。微微靠后一些的一条黑船上，船首站着一个身材矮小精干的人，他微微地眯起了三角眼。这商船上居然也有高手。方爷，那我们……旁边一个黑衣男人问。此条船上的人此时并没有人参加战斗，